豆腐是大家再熟悉不过的食材了，豆腐的做法也是五花八门。但是只用鸡汤煨出来的老豆腐，您吃过吗？虽然这道菜只用了盐调味，但是鸡汤的鲜美充分融入到了豆腐当中，赋予了普通的豆腐不一般的美妙滋味。虽然只是炖豆腐，但是学问可不少。您知道如何能炖出鲜美浓白的鸡汤吗？老豆腐选用掰的方法，这又是什么特别之处呢？炖完豆腐，孙大厨给您带来一道超级有食欲的山茄子热炝腱子肉。新鲜卤好的腱子肉，用手撕成大块，再加上香脆的茄条，用混合好的蒜泥一拌，这浓香味道让人忍不住咽口水。也许您会害怕炸茄子油腻，但是孙大厨教给您绝对不吸油的好方法。走进健康新时代，快乐生活吃出来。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青岛胡记花古法小炸花生由独家冠名播出的《健康新时代》，我是大嘴。今天这里是大厨烹小菜，大厨烹小菜依旧是老规矩，给大家请来的是一位大厨，教大家做的是家常的小菜。今天最后我们节目的是大家非常熟悉的中国烹饪大师孙大厨，欢迎孙大厨，欢迎您。大家好，又来我们节目了，代表着又有2道小菜要教大家来做，是不是？对对对。今天呢，我们的2道小菜里面有很多食材是很有营养的，有什么样营养呢？给你解答这些问题的是营养健康老师郑老师，欢迎他。好，大家好。我们的老朋友郑老师，我想问一下孙厨，今天2道小菜什么名字？那么今天给大家带来的第一道菜吧，就是这个砂锅鸡汤老豆腐。砂锅鸡汤老豆腐。我觉得这里面这个鸡汤很关键。对，这个鸡汤咱在家里哈，到冬天也想在家煲点儿。暖和，然后之后呢，家里面现在一起分享一份鸡汤，增加它的人体热量，而且有营养，是不是？营养价值比较高。那咱今天呢，就先让孙厨教大家怎么炖，怎么煲这个鸡汤。现在选个鸡啊，首先是不是？选这么一只鸡。这个鸡呢是我们的秀水庄园为我们提供的狼牙鸡，这个鸡呢是散养的，很棒的。煲鸡汤的时候，是不是公鸡、母鸡都有要求的，或者是大鸡吧？一般就选用母鸡，它煲的汤吧。而且吧比较香，味道比较纯，而且它的这个鸡油吧里边含的比较多。哦，有这样给它摘下来。对，真的，我觉得煲鸡汤的时候有点鸡油，不是更那个感觉，你知道？对，不是它这个鸡油吧，就是这个靠着里边这个肝脏这一块，它有点发苦，它发苦，所以说这个吧就不能用。它其实也是一个这个淋巴排泄的一个最终留下的一个产物。那不行，那得给它扔掉。对，我们要。这样的话吧，首先吧，煲鸡汤之前吧，我们首先就是说把这个鸡汤吧焯一下水。对，其实我觉得哈，煲鸡汤是没必要把它剁了的，是不是？对，它这种鸡吧，一般就整个的煲吧，就是说完整的鸡吧比较好一些。没错，整个的煲鸡。淋一淋它。其实我觉得焯血水这个过程哈，简单烫一下就行。第一个步骤吧，一定要把它就是说冷水下锅以后吧。冷水下锅呀，就是以免它的营养价值吧，就是容易流失。而且吧，焯水的时间不要过长，把这个鸡吧，把它放进去。换成砂锅了。因为这个用砂锅制作出来的菜品吧，它这个的味道吧比较好一些。因为与铁器吧，它做起来以后这个味道不一样。你包括我们现在，包括我们煲的特别多的一些例汤煲的汤吧，就需要用砂锅这个事情。做比较它的铁锈味吧没有那么大。对，而且我注意到哈，孙厨，您这个鸡汤在煲的时候，这个鸡屁股的位置已经去掉了。对，因为鸡屁股吧，它有一定的就是说致癌物质。对，吃的时间吧，尽量也不要吃它，要把它先割掉的。这个鸡需要煲，最少用大火小开，然后微火煲它。要需要煲好的汤吧，需要1个小时的时间的。1个小时比较长。你看，一般我们煲汤在冬天的时候呢，都觉得这个中午开始做，晚上喝这口汤，会觉得特别有成就感，而且也暖和。大火烧开，小火慢慢的炖上它1个小时。对，鸡汤呢现在已经煲了1个小时了，这时候呢我们打开锅盖看一看它什么样子了。它就能做好了。哎呦，很浓了，黄油出来了。而且你发现，其实它是浓，是表面是浓，剥开这个油之后呢，里面的汤还属于是那种很清亮的这种感觉。鸡汤就这个特点，是不是？对。煲好了这样的话，可是今天我们做的是砂锅鸡汤老豆腐。对，我们首先要选一个好的盛器，砂锅。你在家里准备一个，把里边吧放上鸡汤，放点鸡汤下去。
好把，鸡汤这时候还要放进去在我们这个砂锅里面单独再煨一段时间，是不是？不用煨了，这个鸡汤基本这个味道吧出来了以后吧，那么我们这个开始选用这个豆腐，这个豆腐吧，这个为什么要选用这个豆腐？这等于是卤水豆腐。哎，对，卤水豆腐，因为这个豆腐吧有南豆腐、白豆腐，有石膏豆腐，对，有冻豆腐，还有内酯豆腐，这个豆腐吧，还有这个卤水豆腐，千变万化，做法也不一样。对，千变万化。一般我们这种豆腐，如果我们煲汤的话吧，最好就是说选用这个卤水豆腐，对。豆香味吧比较浓，然后吧它保质的时间比较长。这个豆腐吧俗称是东方的奶酪。东方奶酪哦，但它是植物奶酪。对，植物奶酪。所以说吧，大家就是说就是一年四季吧都喜欢吃。我每天都要打豆浆。哎呦，因为这个豆腐啊，我们也多次提到了，不仅是蛋白质含量高，而且因为增加了凝固剂了，所以钙质含量要比牛奶要高得多得多。凝固剂是指你看，比如说卤水，一般都是氯化钙啦、氯化镁啦，一般就还有这个石膏呢，就是硫酸钙、硫酸镁都引入了钙，所以使得这个豆腐的钙一下子就提升了不老少。就是说它能补钙，是不是？对，这样话吧，我们就是开始做这道菜，鸡汤煲的已经就是说这个鸡香味啊、浓度都出来了也不用炝锅，就用它的原味就可以了。原味。然后把这个豆腐吧用手掰，手掰豆腐。对呀，手掰豆腐吧，你看它这个，咱们这有刀，咱这有刀。这不用刀，因为这个用手掰豆腐吧，它的入味的面积比较大，而且它色纹吧不规则。所以它比较容易入味儿利于它入味儿，这个比较所以要手掰你看吃一口，它这么掰吧比较家常，没错，而且把这种口感炖出来吧，与你手切的那个直面吧，你看现在就没错，你看这个直面吧，一层一层一层吧，这个很多层，对它的截面大，它的结构吧，豆腐它也是有结构的，压的时间吧，它也是有结构的，的确，把这个结构给它破坏以后吧，它入味比较强，而且比较好吃。你看哈，这边呢，豆腐给它入味的是鸡汤。鸡汤我们大家平时都知道，在冬天的时候啊，喝一点暖和，而且暖和的同时呢，还有营养，因为都说喝鸡汤能够给我们带来能量，是不是？对，是这样子的哈。鸡汤自古以来啊，作为我们传统的一种食物呢，煲制起来的确是营养价值非常丰富。你像我们平时比如说有这个有生孩子呀、坐月子呀，一般都要煲鸡汤，是不是？没错，要下奶也好，对，要调节，包括一些得了疾病之后，我们要进行康复，要进行调理，我们首选就会选鸡汤。没错，就说明这个鸡汤有很多的滋补。那么除了这个之外呢，我们要说的是，因为鸡肉本身它的蛋白质的消化度要比一些牛肉啦、猪肉啦、羊肉要更好消化吸收，利于消化。对，利于消化，要比较起来。而且我感觉其实我们这个鸡，如果是把这个鸡汤喝完之后，剩下这只鸡，扔了它有点可惜，非常可惜。其实大家都有一个误解，说我们只喝汤，其实汤里面的大部分的溶解物呀，就是可溶性的蛋白质，还有一些个水溶性的维生素，包括极少数的矿物质。那么更多的没有溶出来的都在鸡里面，所以我们很多人误解说我们只喝汤把鸡丢掉，实在太可惜了。就是说这道菜你记得吃鸡肉，对有的喝汤，煲一回之后，咱呢不能白费了这功夫。所以两者的营养都摄入了。咱这回呢再放点钙下去，对，来点豆腐下去，没错，然后用砂锅煨它。使这个营养全都释放出来。对，咱这个得煨多长时间？这个煨时间不用很长，这个煨吧差不多有20多分钟就可以了。那这个过程就等于给我们这个豆腐和这个鸡汤味道来一个融合。那好，对，20分钟我们愿意等待，一会儿就出锅了。这边20分钟已经到了，赶快给它调味，咱要上桌了，是不是？对。我觉得每一次煲汤都是最后调味，这个目的是什么呢，大叔？这个就容易不让豆腐吧，就是说它的水分提前的把它杀出来，保持它的原味。这一个之前放进去以后吧，它的口感就不好吃了。提前放盐是不行的，那我们在家煲别的汤也是一样的，是吧？对，一样。好，那么我们开始调味，来点盐。这个菜吧的调料也不要太复杂，加点盐，加点味素，然后再少加一点这个鸡汁。已经是鸡汤了，咱再放鸡汁。加点鸡汁吧，它的味道吧，就是说更香一些。那么说它这个复合味吧更浓一些。有句俗话，就是这个
厨师的他，唱戏的腔，所以说这个他吧，就是说与豆腐融合起来吧，更容易有味儿。也是能看厨师这个功力的，是不是？对对对，大手这烹的小菜。对对，这一个特点吧，就是说这个我们这个干烹饪吧，就是说一般选用这个汤吧，就是说选什么汤做什么菜。一般吧，用鸡汤里边的煲出来的汤吧，一般擅长吧，就做嫩滑的东西，嫩滑的原材料。你像我们这个豆腐比较嫩，比较滑，比较入味儿。没错。就是说做这种菜的比较多，所以说我们今天就选用这个鸡汤来煲。那好，赶快我们出锅来尝一尝它。这个豆腐和鸡汤是最好的搭配，鸡汤对适合和这种嫩滑的东西一起。这个基本就好了。这个记者吃这道菜吧，在家庭做也非常方便。而且有这个砂锅呢，还能保温。您在家里可以选择一个这样的容器，是不是很棒的？这个容器非常好。赶快，孙大厨一起来尝一尝，好不好？来，一起尝一尝。好，冬天到了，吃碗砂锅鸡汤老豆腐，暖暖身子。鸡汤很鲜呐，鸡汤这个味道非常的鲜，多回青在这个豆腐当中，没错，豆腐的味道变化很大。而且我觉得，幸亏咱们是用老豆腐了，不然再炖20分钟，豆腐就碎了。这个豆腐还有一个特点吧，一定要把这个豆腐为什么炖这么长时间？要把豆腐炖泡了。炖泡了吧，把它纤维组织吧炖泡了才好吃。是。炖泡了才好吃。今天大厨给你带来的是第一道菜，一会儿呢，孙大厨给大家带来第二道菜是什么名字呢？那么今天给大家带来的第二道菜是番茄的热炝腱子肉。番茄子热炝腱子肉，这个茄子吧也分很多种啊。它有的是吧是圆茄，圆的那种，有的是面包茄子。还有面包茄子，面包茄子就是说类似于红烧，它入味比较快，入味它吧比较这硬度吧没有那个圆茄子那么硬。还有那个秋茄秋茄就平时咱们吃的这种秋茄对，粗粗的，还有这个山茄，山茄吧营养价就能高一些。这个山茄子它主要的烹饪方式是什么呢？大厨？山茄子吧一般就是适合于比如说热炝啦，或我们用蒜泥蒸着吃啦，它嫩度比较好一些，它嫩一些是吧？嫩一些。好，今天我们用它热炝腱子肉，希望发挥出来它最嫩的那个口感。对。这边我们锅中来点水煮着它。专门把这个腱子肉焯一下水。直接焯。这道菜如果说不用腱子肉，用普通的这种里脊啊，包括我们的瘦肉，可不可以？它的口感呢差一些。腱子肉吧，本来吧，它这个小腿部这个地方吧，肉经常锻炼，它比较香一些。比较香。好，我们一般烧烤的时候也喜欢用腱子肉。对。沸完水基本差不多了，然后把它放在另一个砂锅里面吧。放砂锅里面干嘛？把它酱。我们要酱腱子肉。对，把它酱上味儿，然后吧，我们学点葱姜。而且我们这个酱它的时候呢，用的是砂锅，它保温性好。对，保温性，它出来的味道也不一样。大葱、大姜放上，然后这就稍微放一点八角，花椒少许，还有这个小茴香，然后也放上一点，还有草果也来那么一点点儿。我们的八角、茴香还有草果，包括我们的葱和姜放进去，就这么简单的酱就行吗？不，还有其他的料吧，还需要加点料酒，一勺料酒，勺料酒。放点这样的菜一定是用酱油，然后来点冰糖老抽，酱油以及我们这边的料酒都是1勺1汤匙。对。好，然后再放少许盐，白糖一定要放，2勺，2勺的白糖，小勺。对，好嘞，然后把它放锅里面。这时候就是我们所有的酱料吗？对。就 OK 了。我们在酱这个腱子肉是不是得需要很久才能把这个腱子肉里面也入进去味儿？对，这些吧就是半个小时吧。半个小时。那好，那我们这边呢就慢慢的酱着我们的腱子肉。现在我们的腱子肉呢放入锅中需要30分钟，用的是砂锅，煲30分钟之后，正式的开始烹调我们的热炝腱子肉。
好，这边呢，我们的芥豆还在锅中慢慢的酱着。我们先处理一下啊，茄子。山茄呢，今天我们要怎么给它处理呢？改成刀。改刀。咱要给它炸吗？还是？哎，对，热炝嘛，热炝的它一定要炸。哦，热。老师，您理解的热炝是什么呢？张老师？肯定要有一种油质、温度，要把这个茄子给它利用这个热传导给它弄熟。哇，听起来就感觉像是一个物理的一个反应。对，是我们老鲁菜的一种烹调方法，像烧、炖、熬、焖、煮，这个炝也是它的其中一个烹调方法，它是凉菜的一个烹调方法。没错。但是吧，近几年吧，出了一个又热炝，发明了一个热炝。热炝是大概是个什么意思？热炝吧，与炝的不同的一点吧，就是说它个原材料，热着吃，用调料吧，你打说我们用的蒜泥吧，是凉的啊，蒜泥是凉的啊，然后这个菜吧做出来以后吧，直接就是热炝，就是跟热拌一样，就类似于热拌吧，热拌就是热油给它的淋上去，是这意思，是这样子，对，就是油泼的感觉。对，今天说到吃山茄子，刚才老师也说了，这山茄子要比普通的茄子营养还高那么一点儿。对，高在哪儿呢？其实我们能够看得到的这个膏，就是在它的表皮当中，就是茄子皮当中，你会发现山茄子和普通的我们那个长条茄子比较起来，颜色更深更暗。那么营养学当中，它这暗属于是更紫，对，是不是？营养学当中有一点就是颜色越深越紫，这个里面的营养素的含量就越高。那比如我们知道的一些，你比如说蓝莓，哎，对，蓝莓也特别，你就往深里去想，桑葚。对这些东西，黑色的呀、紫色的呀、红色的呀、黄色的呀，那对于茄子来讲，那肯定是紫色。越紫，那它的里面的抗氧化的物质多酚、类黄酮，包括一些茶碱的含量都很高，很高。一会儿咱来说这个膏对身体有什么好处。你看，大叔这边已经给这个茄子上这个粉了，它的干淀粉，因为上干淀粉吧，不容易把里边的水分流失。可有的时候我们是要上湿粉的，上。不能上湿粉，因为我们要吹炸，出来以后吧，热炝吧，一定要就外脆里嫩那种感觉。一定要外脆里嫩，就在于这个上湿粉的过程。对，这个生粉还不能多了，多了以后吧，它就是口感吧，也不好了。那怎么控制这个量呢？孙厨，这个量吧，就是说看的就是说在这个茄子的表面吧，长长的、薄薄的。一层就行了不要过于太厚，就像一层白霜一样。对，不要太厚，这样子才能保证它的营养不流失。保证营养不流失的目的是摄取这些营养，因为这些东西我说了都是抗氧化的物质。抗氧化的物质最大的一个问题就是对于我们人体最好的地方就是可以延缓衰老，可以预防慢性疾病的发生，那就包括很多种疾病，心脑血管的，对，还有增强人的体力。还有抗炎啦、美容啦这样的一个功效。就是说，之所以茄子被前一段时间被炒得那么火，也真是因为这些东西。对，那它到底能生吃吗？生吃、熟吃也好，都无所谓的问题。当然了，我们说生吃也得要保持一个适度的原则。有的人生吃甚至吃上它3斤、4斤。这样就会出问题来。首先表现出对茶碱容易在人体过量蓄积中毒。我刚刚说了，茶碱是个好东西，但是量多也会引发身体的不良的反应，比如说恶心、呕吐、面色潮黄、心悸加快等等一系列的问题。这就是表现出茶碱微中毒的表现。那怎么控制它的量？所以我们一天，其实我们一般情况下吃不到一天好几斤。一天也就是半斤的样子到1斤的样子就足够了，这个不可能会出现这些中毒的现象。半斤、1斤是上限，别吃太多。对，光想着补身体，这茄子买了一筐，晚上一看，第二天早上没了，这就不行了。这边我们把这倒上油，倒上油以后吧，那么油温这个上来以后呀吧，油温是高温的嘛？高温8成以上，8成以上。油吧，我们就是开始炸一下。泛着青烟了，稀薄的一层生粉。对。好，放进去直接炸它，哇，油温真的很高啊。放进去之后呢，就感觉这个山茄的表面呢，就砰的一下，对，就已经干就很干了那种感觉。对，山茄本身质地比较这个质瓦，它对还是水分高，而且会放进去，嚓的一声。没错，而且我总觉得这个茄子好像吸油性特别好。对，但是这个山茄子吧，这个拍上粉以后吧，2个作用，一个里边的水分不容易往外流失，营养不要流失。这一个吧，它的油吧
没吸收的那么多啊，油还会控制啊，控制它吸收。对，控制它吸收。好，嗯很棒哦。嗯，我们这边这茄子炸的好，这茄子皮表面油所以说光吧，锃亮的。这个油光锃亮吧，这个油温吧，你控制一定要得到。如果你提前下了以后吧，油温低了吧，它容易直油。茄子油，你看这现在一点油分都没有里边。没错，就是说你必须得高温炸它。高温炸。我们不管你是做热炝也好，还是说你平时做什么地三鲜也好，做茄子，对，高温8成以上的油。好，来回炸。这个炸到什么程度？要给它炸到有点变黄吗？还是？这个茄子表面内层吧，金黄 ，OK 了就。好了，这基本就差不多了。这就可以了。您看到没有？表面上已经微微的发金黄色了，对，证明你的山茄子炸好了。好，给它出锅。对，很香啊！这茄子炸完之后，茄子已经炸好了，这边我们的腱子肉呢也已经酱好了，赶快把我们的腱子肉取出来。哎呦，已经上颜色了，是不是？对，哎呦，是，很勾人食欲啊！这肉出锅的时候啊，你是个肉食动物，我不只是个肉食动物，我还是一个食肉动物。是的，知道见到肉会很开心。这话吧，这就开始拌，把这个茄子吧先倒在这个盛器里边。哎，然后把我们酱好的芥子肉啊，烫啊！哎，要手撕一下。手撕它？我们手撕和切有区别吗？不一样，手撕的口感吧比切的好，因为手撕的这个整个的吧，你看手撕的它的不规则了，不规则吃起来吧口感也好一些。打比方说，如果是你用刀切的话吧，这个面吧太直了就不好了。哇，你看手撕吧，而且还有一点它比较有食欲，没错，一看就想吃。对，而且我觉得大厨你的手真是铁砂掌，是不是？是这几年练出来的，练了好多年，练了很多年。不怕热。哇，其实如果说热的话，可以放弃或者可以出声的，孙厨。不能，我们干这行的吧，一个手烤烫，一个注意舌头都烤烫。哎呦，哇！我们也体现出这个做厨师非常辛苦，敬业是很敬业的，为了出来好味道，不然凉了之后再撕它，你说您这看着肉在这放着，谁不着急啊？这个菜这是芥肉，最后一道关键的地方就是这个蒜泥，为什么叫热炝？热炝，现在就是用生的调料跟热的一些食品吧，把它结合在一起，就出了个什么味道？就所谓的胡同味儿。胡同味儿，胡同味儿吧，就是说这个蒜，你说生不生，说熟不熟，愿意吃那一种感觉。胡同味儿，哎，咱也来一个胡同味儿的芥子肉。在这边加一点味达美，味达美的，来2勺，2小勺，哎，然后要加点醋，来点醋啊，炝的菜少不了这种酸口的东西，对，稍微加一点点盐，来点盐，味素。来一点点，然后这个您千万别忘了啊，是2勺的醋，2勺的味达美酱油，还有多少蒜泥呢？蒜泥就是适量，你适量行了，你想多少就多少就 OK。然后吧，这就是这个香油啊，少加一点。我家拌这个菜都喜欢多加点香油。对，它的香味比较大，这家庭的拌比较香，要淋上去。就是说这个，你看这个热乎乎的，把它淋上去。哎呦，然后出来这个味道吧，就是说土话说就是胡同味儿，就是说生不生，说熟不熟的。哎，这么热的，一给这个蒜一刺激，吃起来。对，再加一点吧，葱段，小葱，调一下颜色。好嘞，小葱，好，然后准备一个盘子，准备出锅喽。出锅了，一道小菜。您过节的时候，或者说平时的时候，大家在家里面做饭啊，很有食欲。哎，很有食欲，而且总觉得吃这个简单的这种凉菜不过瘾，或者是吃点香菜不过瘾。就这个菜，春冒你锅有肉，还有茄子那种，特别北方人吃特别过瘾。哎呀，而且很豪迈的一种凉菜。你说它很奇怪啊，说凉不凉，说热不热。哎，但是吧，很多人吧，现在客人吧，愿意吃这种味道。对，没错。好，而且这个做法也很特别，这种烹调方式特别，在家庭上吃吧也比较结实。好了，端上你的餐桌了。现在呢，你能闻到它的香味，但是我们呢，要先替你尝一下喽。来，赶快尝一尝。这道菜你吃的时候一定得哈，把这个茄子和这个腱子肉一起搭配着啊，特别这个手撕的感觉。胡同味儿出来了。没错，说生不生，说熟不熟的。就是热炝，热炝，热的跟蒜泥这个生蒜泥，有热的原材料碰撞在一起，这个味道特别加亲，一口下去很过瘾的感觉，好吃好吃。